用阿乐的名，又感谢伊阿乐的名，因为耶和华是好，伊的慈爱到永远，伊的信实到万世代。咱起立来念圣诗第73首，但愿感谢上帝。愿感谢而来，天地要讲起你的荣耀，
用上的保佑你的稳定。耶和华你是看伫阮恶乐，看伫阮敬拜，阮感谢你的怜悯，感谢你的疼爱，互我会当成做你的儿女。感谢主耶稣，为着阮献上家己，用你的义来代替你的罪。感谢圣神，成做阮随时的帮助。但求你光照阮，互阮知阮的过失，赦免阮无顺按你的旨意，无听手你的命案，甲你的同意。赦免阮对这个土地无感觉，对大家的新闻，阮拢无感觉。阮无徛伫这个花塔，为着这个土地来祈祷。求主耶稣保佑，洁净阮，洗清阮的罪。求你，互我会当还转，搁较来侍奉你，明白你，帮助我会当搁较精读圣经，将你的话刻牢伫我的心。也求你将这片土地的负担放伫我的内心，互我会当为着这片土地来祈祷，诚做会当行伫你旨意，献给大家的这事。但也恳求天父上帝，你的安慰甲意义，临到你伤心甲身体有病痛的人，也求你的油满满你故事的嘴，使我有大气力传扬你的真理。求你安静我的心，领受你的教示，学习灵心灵甲信心来明白你，互讲甲听的拢得到你的。感谢你听我的祈祷，拢是靠主耶稣基督得胜的名来的。阿门。以西结书第22章21节到31节，咱同做来读。耶和华的话临到我讲，领主啊，你着对这个话讲，你是话你着称伊的话，你大受伊的力，也无落雨你的名。你勇敢的胜利都结束，亲像天后的山，也着所受的你。伊困食人的新闻，像人的体裁可以，互伊的勇敢的全国人都较多。伊的这是我的话，我的话，泄露我的线索，无分的性的，甲错错的，也无人分的无前提的，甲前提的，各用眼睛看我这个安慰，
信息，要安怎来成就上帝的名祈祷，大家来祈祷来操练。我想，祈祷咱读圣经，运动就是咱诚侪基督徒上界基本的。敢才你无方便读，你会较平听的，你的心会当来祈祷。所以伫这个中间，今仔日要讲到第三讲，伫信心甲经济上时是今仔日5嘛，伫五旬节2000多年前，五旬节信心降临伫所有的学生师徒的身上120个人的身上，所带来迄款的，会当讲就是福音的一个开展。看伫今仔日医院对咱每一个人来讲的，来信心会当来点到咱的内心充满热情、勇敢、无惊惊，要伫这个世代来见证耶稣基督是救主，阿门吗？阿门。阿门。到当信心已经跟咱每一个人同在，伫听伊话口的这个话题的这个一个咧，咱今仔日已经讲到第三讲，也伫迄个话题的所在，要来围墙，国语讲防堵，华语讲堵破口，咱围墙，因为迄个是安怎咧围墙？因为迄个墙尾啊已经安怎倒去啦，无分别啦，所以伫这个中间，咱今仔日要做伙来对圣经内底来看。首先咱要来对屏东县一个狮子乡的乡长叫洪潮伊做见证咱做伙对这个华语的见证狮子乡伫屏东屏东就是咱台湾，屏东伫咱台湾的上地下狮子乡伫咱台湾有拢原住民所以这个两种也是原住民咱来看伊所做的见证，安怎伫伊做乡长的过程当中，拄着验证，安怎伫祈祷的这段的内面，搁变成突破。主要的是在工作职场上关系，在2014年的8月22号的时候，晴天霹雳，非常意外的遭到检调单位的收收，之后就被收押禁戒，长达100天的时间。选乡长前2个礼拜被羁押，有人告他会那个收贿。这个两天就已经破费啦，所以你选两天进前，还要选，还来关100天。不用选了嘛，你都被羁押，还选什么？在过去，我曾经发下宏愿，希望能够花下更多的时间来亲近神，来读经祷告。但是总有很多的借口，但是被收押禁戒100天当中，我第一时间就祷告神，开始在里面订立一个读经的计划，全部看完4遍圣经，也看了16本的灵修的好书。跟你旁边人说，如果不读圣经，关起来100天。这当中有很多奇妙的事情发生。比方像收押禁戒的那段时间，几乎是与世隔绝，没有任何的时间给你。但是每天早晨在看书村里面，我只要到了早上时间，就有固定的鸟就在窗口叫醒我，就告诉我灵修的时间到了。那更奇妙的事情是，进去以后，因为长期以来在里面的人可以说是龙蛇杂处的花瓣，所以墙壁上都贴满了色照。那当然进去的人我们就不能有很多的一个抵触必须在第一时间就要跟他们一起来共同来一起生活。这当中除了看到色照以外，也看到了释迦牟尼的一些的图像贴在墙壁上。但是我透过祷告，我不用我的方式，希望能够除去你中这样的一个
让影响我们心情的一些图片经过这样的一个祷告之后，很奇妙的在里面称为老大的那位先生，就主动跟我讲说，孔弟兄，你看到这些东西，你会舒服吗？我说我当然不舒服啊，谢谢你这样提醒。那个老大说，有道理全部拆，所有人全部把那些污秽的照片什么全部拆，而且还把墙上那些字全部用洗的把它刷掉。那隔几天，当然我不能第一时间就把我的愿望跟期待都能够一次达成。那隔几天之后，我就跟这位老大诉说了我的信仰，他也看到我每天早晚读经的情形，所以我就说，我不希望将这些个人的信仰宗教放在公共场所拉到无线上，可不可以？有没有可能这些释迦牟尼的图像象征这些偶像把它出现？那个老大说好，很好。结果他们的那个球房是所有球房里面最干净的，连一张图片都没有。而且因为你要知道以前人他都会画字在上面嘛，他们还用那个稿纸贴墙壁，把墙壁贴的真的是一尘不染，全部都是稿纸的。后来这位老大他有亲身的念头，我也在他三更半夜看到他在磨这个硬块的筷子，也就是亚克力做的筷子，他想要自强自杀，他就把他那一个尖锐的东西抢下来，说你怎么可以自杀呢？他就传福音给他。我问他，你有没有为你祷告？他竟然点头。他祷告之后，他一直哭。他说：“我出来之前的2个礼拜是他爸爸过世，而且是埋葬但是呢，他爸爸过世的时候，他并没有哭。没有想到说，孔弟兄会感到竟然哭。那我就开始跟他传福音。那第19届香港神学对齐，那在当中可以说我全然感动上这当中完完全全是有我的姐妹，也就是我的夫人和太太来帮我把这场选战，在对方极尽污蔑跟这个造谣的方式之下进行选战。可是神一再告诉我们，就像罗马书所说的，我们听凭主我们宁可放弃我们主为我们伸冤所以这当中无论是对外的讯息，连只字片语都不可行，所以我们只能够通过律师的一些口述来回信转达家人个人的愿望。所以这当中，若不是平时在家里面有主祭坛，在家里面有这样美好的理解，我相信靠我们非基督徒这样的简单的口述传达的讯息，我相信家人不可能完全理解我们的想法。可是感谢神，他是所谓40爱，将他的爱与我的家人可以说是连接起来。对这当中的选战完完全全，虽然我在当中参与这次的选战，可是真正的总干事我都跟我的家人讲，他一直要我来开始寻觅清点我们这次选战的总干事。我从头至尾我都告诉他，我们的总干事就是耶稣基督，不做第二人想，就是我们的主。所以这次选战可以说比着过去我们干净参选的一个理念完全都不买票，完全简直是宣扬主的爱，宣扬我们的理念我们的政见用主的爱来广传出去。在这次选战当中在2大政党的对决之下可以说是我比第一次参选的票数还要更漂亮。虽然我不在其中，但是选战的结果是这样。那这当中我要跟见证分享的是，我不仅仅读了4遍的圣经，也看了16本的灵修的好书，同时在当中过去的任何机会，我顶多可以个人自己可以背5到6首的诗歌。可是进去以后，因为早晚的灵修的配合，
我竟然在里头100天的时间，我可以朗朗上口背了89首的诗歌，一直到目前一直在成长当中。感谢神，出来之后，因为在里面的感动，我必须一定要将我们世代家族的列祖列宗的捆绑、咒诅以及残忍能够出去。所以也在狱中的时候呢，跟孩子们有个沟通，希望他们回到家里，在我们的族人里面能够主祭坛。非常感谢神真的是主起祭坛。他的家因为这件事从个人祭坛、家庭祭坛、家族祭坛，跟团队祭坛都有了，一次就都生出来了，到现在还在祭坛。他在监狱里面第一次入狱，对不对？去年12月1号，可以说是完全的交好，也就是没有任何的交好金，就这样当庭释放之后，就职典礼的时候我们完全是用我们教会的仪式来进行宣誓。我们手指拿圣经受制美国总统、历任总统就职都手拿圣经愿神来带领我用他的爱、他的智慧、用他的大能来带领我治理乡镇。狮子乡相当很长，唯有将狮子乡建设成为圣洁、平安、蒙福、昌盛、荣耀上帝的幸福家园。那3年之后，我也开始在乡里面在工作，开始主祭坛邀请我们的同事也邀请牧师到公所主祭坛因为这样的一个讯息传达出去之后，也有更多的乡镇能够起而效尤的，要跟我们狮子乡公所一样，就在公所主祭坛也希望由公所的主祭坛来影响社区将狮子乡如犹大的狮子一样能够兴旺起来能够坚固起来。我希望在日后我的生命一生一世当中，神所做的奇妙的工愿意忘记背后努力未来。我愿意天天持守众祷告，勤追求，更能能行道来广传福音，来活出上帝的形象，来远离过去所有的恶行能活出越来越像上帝的形象一样做这样的简单的见证分享。咱将一切愿跟你我来这不是神话这嘛是外国，这伫倒位？这伫咱台湾，这伫咱台湾。所以咱知影，伫台湾也有一款真侪官员的，伊愿意安尼做。所以咱有望望无？有。顶礼拜咱看见证是啥物？伫倒位？伫厝内面吗？除了伫厝内面，佫有伫倒位袂伫顶礼拜伫学校，对无？迄个学校内底3个老师，伫国校内底3个老师，2个学生囡仔，就是迄老师的囡仔，所以囡仔会当做这司机的无？会当，所以因就对5个开始，结果伫迄个中间，顶礼拜有一个奇妙的代志，就是因学校的一个学生囡仔，伊是肠道狭窄症，伊遐开刀开甲迄老母拢唔甘苦开刀毋过就是无在食啥物件，拢爱用管管的，一生难道拢遐个嘛？管管迄营养都无共，总是伫即个中间咱看，即个学校校园的这段过来改变。今仔日咱伫遮看到即个乡镇，一个乡，伊无看见伊家己成做一个乡。伊嘛无有闭锁，就是敢讲阮就敢若一个细细的所在尔，总是伫遐愿意所以伫即个规个台湾阮牧师家捌咧讲屏东亲像一匹黑马，因为屏东内底实在是真长，要连政府无简单，总是迄个目前社会记者所带来迄个转化，实在是感动人的心。阮上帝引带咱，也互咱知影，上帝拣选咱，绝对毋是偶然的，
上帝拣选咱，除了要互咱会当有丰盛的生命，咱丰盛的生命会当用出来，是要影响这个世界，影响这个世界。咱了对伫顶礼拜有讲，四篇106篇，4篇106篇的23节讲，摩西徛伫迄个中间，互上帝的手机就消灭了。迄个中间意思就是看徛的所在，所以人徛伫迄个所在，就是徛伫人甲上帝的中间。因为上帝的手机，因为人的犯罪徛伫迄个中间。咱今仔日共款，咱要来看一个。以色列这个先知，伊是祭司，伊也是先知。伊伫加巴路迄个河边内底，一直河边啊，一直领受上帝的信息。因为这个先知已经互受掠，甲所有犹太的百姓共款，南国已经受掠，去到伊巴比伦迄个所在。所以伊用伫迄个所在，伊来领受上帝的信息。所以这个先知，伊一直足重视对上帝所来讲的，伊将这个信息甲讲出来，而且以色列这个先知真特别，伊用行动叫，伊伫迄个中间伊甚至倒咧，然后摕一块砖甲，敢若亲像耶路撒冷共款，上帝来讲要安尼，可能上帝对咱低头，将伊的脚门分出生命，所以对以色列书开始看，你就会当看到这个以色列这个先知。伊所做的代志，甚至佫用笨人、用赛去咧烘白饼，伫迄个中间来代表上帝咧甲以色列人讲的话。所以兄弟姊妹，咱会当知影讲，其实咱的主实在是足活泼的主，伊用各种的方法，管理讲不厌其烦，用各种的方法，一直在为百姓安怎。所以以色列这个先知，伊也对伫迄个个人，就是这个以色列这个上帝所拣选的这个民族内底，伊特别讲，你请做上帝的选民，你的责任是啥物？所以所在讲的是安怎？已经分对主的人，伫这个分对主的人的中间，已经毁坏了，耶路撒冷已经败坏，所以伊也点醒咱每一个人安怎伫遐来敬献。所以上帝的审判，上帝甲以色列讲，我的审判要临在伫这个中间，要将耶路撒冷来毁坏，然后遐的其他掠引去的遮的列国，要安怎来毁坏？拢甲以色列讲，然后要安怎来复国？要安怎重新过来去圣殿遮的？这就是以色列书，以色列所领受的。特别伫咱今仔日所读第22章遮，就是先知对耶路撒冷以及以色列家内底上帝所讲的预言甲警告伫这个中间。所以咱伫这个内面，咱先来看创世纪，创世纪第1章26节到28节讲安怎？来有圣经的人较紧翻吼，这节叫做重要的节。上帝创造，伊讲恁就生化侪多，对无？遍满全地，然后治理管理。总是兄弟姊妹，治理管理，咱做有好无？其实治理管理咱做了有好对无？连咱长老教会的信用个别内底，社教会一直在讲，因为人有做误用，就用话误用文术，嘿，然后安怎？这个环境，怕歹去啊，所以求主下来咱，所以这个咱百姓就知影讲，这个土地其实已经失去伊该有的。咱后壁迄个，咱恁看后壁，看牧师咧看迄个 PPT 有熟无？无熟吼？恁头前会安尼无 ？OK 咯，总是我毋知影亲情到哪里了，因为我有条嘿，所以咱后面下面看要安怎来解释咱太当重复啦，太
较 sharp 一点吼。好，伫这个中间，咱看，因为安尼会讲，本来伫爱莲园对无？总是因为人已经毋知要安怎管理比例，所以就讲恁离开，总是怨又怨要养是恁，总是恁安怎爱流汗啦，爱流汗爱满面，吼。第一，因为恁的缘故是就做爱流汗，劳苦才当对地来得到吃。过来，咱要看到这个地，佫发生一个问题咯。阿东喊我的囝，发生第一惊，害死人来做，对无？打扫土地，所以地开水将遐来接受阿庙的话，然后伫遐咧哀叫，伫遐咧哀叫，所以迄个。地就是救助，兄弟姊妹，请问迄个地到哪有改变无？无改变。上帝有爱改变无？有，因为耶稣已经来到这个中间了。所以耶稣讲，我的宝贵要来得胜，总是伫这个有为的中间，有为的中间，咱看这个以色列百姓到尾后，犹大伊所代表的城市就是耶路撒冷。伫咱今仔日所看，22章，你若对第一节看，你就知影。第一节讲，人主啊，你要心门，互人流血的声。而且耶和华上帝竟然讲耶路撒冷是互人流血的声。耶路撒冷，咱即摆毋是讲一直咧记迄个所在，讲迄就是啥？圣城，敢毋是咧？holy 是，哦，迄个所在是圣地，特别是耶路撒冷，总是规个到这个所在，耶路撒冷竟然变做互人流血的城，你知吗？迄个城内底拢挂圣名咧，上帝所拣选的咧，所以咱来看上帝所拣选的百姓是咧做啥款的代志。伊讲这个城有流人来过伫迄个内面，然后恁伫遐装我上拍垃圾家己，所以我要互你受列国的凌辱，列邦的踢笑。你这个臭名最搅乱的城，伊嘛讲耶路撒冷是流人血的城，伊讲佫是安怎臭糊糊的名。哇，上帝大生气咯！也知影这个耶路撒冷内底所做一切上帝的代志，伊讲恁做啥物？伫恁的中间，武万父母，伫恁的中间有压制出外人，伫恁的中间有亏负孤儿寡妇，你看轻我的性命，犯着我的安息日。所以兄弟姊妹，遮咧讲的，毋是讲遐个毋捌上帝的人哦。遮咧讲的是讲敬拜上帝的人，敬拜上帝的人，佮流人的血，敬拜上帝的人，佮武万父母，佮压制出外人，佮亏负孤儿寡妇，敬拜上帝的人，佮犯着安息日，看轻上帝的圣名，然后敬拜上帝的人的中间诽谤人。敬拜上帝的中间有山顶食祭物，敬拜上帝的中间行淫乱，敬拜上帝的中间摕利钱讨利息，伫遐贪心，绿色厝边得到财利，竟然背弃耶和华上帝。兄弟姊妹，咱头先看讲上帝讲，恁着生活济变化全地。治理这个土地，总是这个地是救助。已经对该阮阿伯的时阵，地就是拍垃圾，总是对迄个时阵经过迄个时代已经甲迄个大地王啊，所罗大地，过来到后壁，一直到最后已经列王到底受了关遮做，这拢毋是伫外口。拢总拢爱
讲，拢总伫教会内底，拢总伫敬拜上帝的中间。我唔知这有咱有啥款的反省。感谢咱耶稣，敬拜上帝的所在，应该是一个圣洁的所在，一个阴间的所在，一个充满恩典的所在，总是先知一家，然后把上帝的话来接引，是安怎啊？受上帝拣选，百姓诚侪伊的名字，所有受阮的名字，咱拢唔担得去。咱只是领受恩典的罪人，敢毋是咧？所以有阮伫咱的中间，咱无在条切断，咱只有不断讲主啊，求你怜悯我。所以这个救恩了后，还有一个称作圣，这个是一个过程的路途。顶礼拜我有讲，一生之久，一世人的久啊。所以毋是你来伫遮洗礼，你伫遮洗落了后 ，OK， 了后，无紧啊，我已经有登记名伫天顶咯。到我要过身的时，我就安怎会当上天堂？是安尼嘛？因为人会犯罪，会拍垃圾这个土地。刚才咱教会神圣，这个土地外口永远一直伫咧拍垃圾，何况咱永远是一个领受恩典的罪人。自创世纪的3章14节到19节，我拄仔讲的，亚当夏娃受赶出埃及路门，土地是受诅。人的犯罪会伫迄个中间，所以是安怎？上帝千方百计、想尽方法，一直伫遐咧挑唆人咧。因为已经离开埃及两啊，袂活啊，艰苦，罪伫捆绑的中间。所以上帝伫遐讲来啊，恁转啊，通过遮的祭物祭事，伫这个中间，我甲你讲，你安怎得到罪的头绑？这就是旧约的时阵嘛，咱看摩西去山顶，就是领受安尼过来嘛。结果总是咱看以色列百姓一遍又一遍唔一遍又一遍被违背。后来咱看创世纪阿别甲该阮这个会会拍垃圾，利未第18章25节，也有讲到什么款的平安，长期地方。后来撒母耳下讲。所罗伊开始伊地人的迄地拍垃圾土地，所以兄弟姊妹，我有讲过，当咱老母古人会活伫这个地上，迄个火就会伫遐咧生活。所以咱看所有的宗教，若是有发生意外，会伫遐安怎？听对无？伫遐招魂啊，吼，伫遐还是讲爱伫遐来结对迄个。同款啊，我讲迄就是属灵的原则，总是因做毋对，因拜毋对神的，毋是你伫遐口谈叫迄个人，是你爱伫遐献上祈祷讲主啊，愿你的保护来洁净这个所在，无这个所在无搁伫黑暗的关系会结的，迄个所在诚侪问题出现，所以人如果人来过，人犯罪会拍垃圾这个土地。请问咱的犯罪有限制吗？这几工你有看报纸无？报纸内底上界五花八门的，并拢是社会新闻啊。逐工拢有死亡的事情，敢毋是？啉酒、开车这款的代志，前一阵仔做足侪啥物？害死囡仔的代志，对无？虐待囡仔。婴仔嘛有幼稚园，嘛有托婴中心，遮个拢是人咧犯罪、拍垃圾，即个土地，总是伫即个中间。
咱看到了后，下面的原罪，上帝，伊生气，伊最后伫遮讲，我要用我的大生气的火烈因，照因所行的报应，因伫因的头壳顶，总是头前上帝讲啊，伊讲我要伫因的中间，通来找看有一人来归唱无，来归唱。要伫我的面前，为着这个国家来徛伫咧破徛的所在，通好互我莫生气。我实在，因为我是圣洁的上帝，我是审判，我需要安尼做，总是我毋茫有一个人会当来徛伫迄个中间，我就要带领这个人所求的，无要安尼做，总是请上帝的催我，让我找无一个。竟然伫以色列的中间找无一个祭司，有当做这款这款的代志。但是姊妹，迄个时阵，所有的祭司伊完全无用的，安尼就伊完安怎咧限制，伊完咧教示所有的百姓，安尼请问伊咧做的是啥物？伊咧讲的是啥物？并且话。因咧讲的是无事实的话，因咧讲的是因家己咧讲的话，所以领袖伫遮在看着讲，以色列因尾后讲圣殿要安怎去登起，到新约这个圣殿已经无伫地上啊，伫倒位？伫咱每一个人的心中，敢有是咧？顶咧大家讲，所以啊，弟兄妹，上帝咧找，上帝咧找。总是上帝伫迄个时代找的。过去上帝捌找着无？有。上帝咧找迄个徛伫破徛的所在。顶几年咱会记倒来，咱的这个系列内底咱有讲到摩西，摩西就是迄个上帝所找，已经徛伫破徛的所在。摩西伊做啥款的代志？伊足生气的啊！怎样我离开你40天尔？结果安怎？无爱甲地。看到伊已经做一只金牛伫遐咧摆，下轮搁伫迄个中间，所以摩西足生气的，对迄个石碑就甲拍破，总是伫迄个中间，伊为着这个百姓，为着主的面前，他其他讲主啊，求你毋通灭遮的百姓，有无？伊讲将我的名对迄个生命册内底来封掉，本来上帝讲。我也爱食啦，这下拢有啊，拢要灭掉啊！互摩西你的后裔来请做一个报告。伊讲主，你要互埃及人看讲你带这个人就是要来杀死的吗？伊用安尼徛破徛祈祷。过来第二个，咱看到咱的上帝，咱找着啥物人来徛伫破徛的中间？阿伦啊，这个阿伦大祭司。应该就是咱顶咧来讲，伊换迄个香炉，当迄个瘟疫有无？当迄个瘟疫开始，上帝开始受气，迄个瘟疫开始伫遐生活的时，摩西讲：快起来，快起来！啊，这是你对你的香炉，你徛伫活人甲死人的中间，当你徛咧的时，迄个瘟疫就对遐来刺激。我顶咧来讲，重点是迄个瘟疫来停止。重点是这个愿意来徛伫迄个所在的祭司啊！伊知影是大祭司，伊知影伊来承担这个责任。过来，咱看到耶稣的时代、新约的时代，耶稣嘛有看到一个迦南的妇女，迦南的妇女来到迦南就是大人啊。伊来到耶稣的面前讲：你会当，为着伊查某囝带笑，为着伊查某囝。耶稣讲：我毋好将这互你食，伊讲啊，去对迄桌顶留来的饼友啊，吼嘛去担啊。伊为着伊的查某，伊的信心啊。过来，咱看到伫耶稣迄个时阵，耶稣嘛看到一个有信心的，就是这个八种百夫长，这个八种为着伊的奴仆来到耶稣面前讲：主啊，你若肯的话，我的奴仆吼。就会得到医治。你毋免去到阮兜，毋免去到遐来看手，你只要讲伊得到医治，伊就医治。
你看这个背诵的信息，耶稣要来称赞，有无？我伫这个伫本国内底，我看到一项，因为这个背诵是外邦人啊。伊讲我家己嘛做姊妹官，我知影，我若发命令落，人就传播，伊为着伊的老婆。过来咱看到保罗，保罗为着伊的至亲啊、族人啊，伊讲为着我的兄弟，这是记载伫罗马书11章啊。为着我的骨肉之亲，我的心忧闷啊，心痛痛。因为虽然领受上帝的恩典啊，总是因无接受耶稣，所以伫迄个中间讲，宁愿因会当来死，所以兄弟啊，上帝咧超找，徛伫迄个破镜的所在，会当看到上帝的心，只要一个就有就会当来为情。亲像头拄咱看迄个乡长，狮子乡西仔乡的乡长，伊虽然受大工，总是100工无到半年啊，6个月368日，6个月到180工，伊无到半年中间。伊原本嘛想讲，我著去到中国找就近的时间我再来敬拜上帝，再来跟对主。总是伊尾后安怎？尾后伫监狱内底，100工内底就从圣经读过4遍，继续伫迄个中间带来改变，继续当伊林太太替伊选调了后，伊出来佫继续伫迄个中间，拢是哪里心啊？我爱咱知影，咱咧做工，上帝咧做工，请问，啥物嘛咧做工？魔鬼嘛咧做工啊，对定嘛咧做工，所以请问，咱徛伫破镜的所在，有破镜嘛？对无？而且你咧补破镜，请问魔鬼会补破镜？伊会补破镜，会，因为贼来无毋是要安怎？偷摕、毁坏、会补。盗贼来无非是要偷窃、杀害、毁坏。超大意外共款哦，所以若是无有主的神，把咱保守咱所领受这个福音的经济，你所领受的信息，行出这个门，就要亲像耶稣所讲的迄个比喻，天国的福音亲像行伫路边的田共款。请问咱心内的田是好田吗？若有好田，就会安怎？复应啊！咱侪咱拢有种菜，有做菜知影，就会发应，就有定根。若伫路边的咧，鸟仔输来就会食。你毋通想讲，迄是咧形容传统里看迄个人，来听，所以伊就是亲像鸟仔出去。no， 毋是大错特错。每一摆你来礼拜堂。你所接受的这个水的好的经济，魔鬼当然足爱的啦，所以当你打出这个门，你若无继续持守伫你的心，伊就用各种的方法挑剔。你着安怎？后一礼拜来，对吧？请问你啥物时阵才叫做是军队主耶稣的人？就只有伫遮礼拜的时间，佮加上你佮迟到早退，就差不多无够1点钟。迄个时阵叫做军队耶稣，若是这个中间嘞，心思意念搁去互走去嘞，变做无专心，嘛是一个坎。所以其实，拢总是假，这应当是马英九讲的拢是假，拢总是假。所以咱所看所讲的信息，每一天拢会刺激咱的心。若假使无刺激你的心，我要讲你的心就是连去啊。包括我所在内，每一摆所有的信息，若无重新拍大生命流出来，这个信息无才了感动人的心啊，你家己看感觉就好啊。所以咱的心啊，
讲过，一世界是咧讲祈祷，有要紧哦，做要紧。当咱咧祈祷的时，请问魔鬼会来攻击无？攻击啊！伊嘛咧补过口呢，魔鬼嘛也补过口诶。一个人规门主啊，咱伫遮哈利路亚，迄个人若无继续持守，魔鬼对迄个人开始个掠，带转去啦。咱莫想讲魔鬼掠吼，足恐怖的咧。利用当时魔鬼掠吼，实在是爽快，吃大餐啊，看电影啊，唱卡拉 OK 啊，逐天去佚佗啊，也是放假大家小团来玩啊。其实魔鬼的引诱，咱毋通想讲魔鬼拢青面獠牙、带角啦，无啦，足温柔嘞，真诶，足甜诶。我相信咱每一个人拢捌伫即个中间去烧香心降神的心智，含落伫迄个中间。假使你若无真实去面对魔鬼的引诱，你就毋知影啥物叫做主耶稣的救赎。我要安尼讲，我鼓励你亲自去想去分别，若无你就毋知影，而且要安怎分别是善的甲错俗的。我真欢喜过去迄个礼拜，有一个少年人来叫牧师你帮我写祝福的话，因为伊要礼拜来教会聚会，我需要伊祝福。以前顶礼拜就要来约时间，所以我甲伊约一个时间。我足欢喜，伫咱的少年人的中间，20岁左右，伊竟然伊的生命会当来翻转影响。虽然伊是要去别个教会聚会，因为伊读册的关系，因为伊就业的关系，总是我来祝福，我亲自写，用一个早仔的时间甲伊讲话。我讲你毋通袂记木工教会是你出身的教会，你伫遐受装备，请你倒来。牧师需要你，教会需要你。这个教会会看你每一届一堆人起来做工课了后，搁拍菜，搁一个搁开始，这是一个对耶稣建立一个结构，一个模式。我咧甲咱讲，做无较简单，做有做的结构甲模式。你的目睭一定爱，咱讲罩子要放亮一点，哎知影。咱虽然稳定满满，但是咱毋是安尼甲稳定满满，安尼若定，伫即个中间看到上帝，绝对伫你的生命中间有要紧的。咱看到今仔日迄个狮子乡的乡长，互掠去伫家宅内底，伊总会知影，伊是安怎才做一个乡长会当带来啥物款的改变？毋是食人的饭，还人的饭。今仔日咱所食的是上帝所赏赐互咱的，你的心肝若大成一点。你就咧伫这个世界徛在，上帝还搁咧找，还搁咧找一个人，完成保这个话题，来为这个市，为着咱的国家，为着这个社会，为着这个人民。我想这个一个人，你就想讲安尼就无输就好啊，会无？你就讲哎，就无输就好，安尼人啊无输去啊，无输一个人。对牧师家己的生命讲会着，这个一个人是一个意思，你知无？请问面对着这个世界的罪恶，也是需要大家集起来，请做一个人会共款安尼啊，对无？迄个浓度啊，所以咱毋通想讲啊，那个一个人就好啦。上帝就这样找人，就是咱会当共全心。假使若是安尼，就报道一个全世界就拢信主啊，搁到呾。上帝讲不要一人沉沦啦，无爱一个人沉沦，爱所有的人拢得救啦。啊，若得救了后，安怎敢若一个人伫遐咧补外口，伫遐徛咧，啊，逐个人伫遐吃喝玩乐，啊，逐个人伫遐欢喜，啊，伫围墙内底照咱的意思，哇，安尼搁甲啥物有关？共款，啊，以色列百姓伫遐咧拜金牛犊，共款啊，是这个样子。一个人大心舒适。但是醒起来，然后所有人也真做共一个人的心，
咱就讲教会亲像耶稣基督的身体，敢毋是咧？对无？安尼是毋是一个人？每一个人拢用耶稣基督的真做咱的头啊！所以全世界信耶稣的人，用耶稣基督真做伊的头，请问几个人？就是一个啊！安尼知影无？对咱的同样的心，有简单无？无简单，真正无简单。总是伫这个无简单的中间，咱搁一遍，虽然失败，虽然无好，虽然伫遐有关系，虽然有冲突，虽然有意见无共款，总是伫这个内面，咱犹原要搁安尼来做，因为这是主的意思。最近有听一个新闻，伊久久无来教会，总是你来探访的是伊所讲的话，拢是感动。过去安怎照顾伊的爸爸妈妈，真用心。了后，伊的敢若是大弟，家庭好咧，将大弟的囝佫摕来养饲甲大汉。这个囡仔无太好管教，较叛逆，总是而且这个老母，诚侪伊的老母，伊可能本来是伊的阿婶，但管教，伊家己嘛有囝，伊家己嘛有囝。伊个囝甚至来讲妈妈，我感觉你对迄个弟弟吼，比阮较疼阮的。总是迄个妈妈来讲，讲因为伊无家庭啊，所以妈妈爱较疼伊，所以伊伫咱当做咧管。我这个亲人大有亲啊，了后个孙啊，了后哇，实在是真无简单。伊讲啥？伊讲舍我其谁？用上帝的问题，互咱知影，舍我其谁？这句话，赞，互诚做一个牧师话，听了伊毋是讲，若无着拄着啊。阮舅个佫生大汉龟，大汉龟一个，佫阮舅山咧，拄着啊，足艰苦个。但是伊讲舍我其谁？我靠主的恩典，继续伫这个中间，伊讲主一点同志。啊，弟兄妹，你愿意回应上帝的呼召，为着这个国家，为着这个社会，为着这个体系，徛伫这个看起来所在的地方。我相信咱台湾最近的情形，咱拢知影，无论是政治。伫文化、伫社会、伫家庭的部分、伫教育、伫媒体、伫艺术、伫等等，拢需要伫这个中间来提供。你愿意吗？咱三个来提供。等你目睭闭闭时，就是你搁一遍回应主讲主啊。我愿意，由你来护了我，提醒我，将信息启示我，互我知，我今仔日我所领受的问题，亲像艺术遐共款，也毋知影我所领受的这个职务，所工作的所在，是我伫遐咧读册，也是我伫遮咧生活，毋是上帝你的旨意吗？也毋知，迄就是伊个今仔日吗？你甲主讲，主啊，求你引带我，进入我的生命，迄90%为着这个团体三甲要来做拢做来所在。天父上帝，我敬人伫你的面前，主啊，我谦卑来祈祷。主求你怜悯我，怜悯我，时常看到家己的软弱，我无看到主，你是万能的万主的主。主啊，怜悯我，目睭看到人的过失，看到人较早所犯的一切的错误。主啊，我无看到我的其实，也拢无有啥物改变。
将这个基督徒了无新意，主啊，求你怜悯。我伫这个教会内面，我所做，无拢总是照主你的心，我阁毋敢讲，我若毋敢听，主啊，求你怜悯我，无阁互这个现象继续伫遐咧耗损我们的生命。主啊，因为你所想事。每一个囝儿，你看做伊是宝贵，你将阮的名写伫你的手，主啊，怎样万阮是会当诚做，会当来徛起来，回应你的呼召的。只要徛起来，只要徛起来，徛伫迄个破徛的所在，嘛毋是靠阮的体力伫遐咧抵当，乃是主你着要伫遐甲阮临在。主啊，总是阮无胆，阮看到迄个破条，阮就走，阮是毋是假毋知？必须伫迄个假毋知到尾后，就诚做自然，阮就亲像以色列的内底所讲的遐个祭司，用枪白的火湖水伫遐讲假异象，伫遐讲平安平安。总是阮的心已经拢离开你，主啊，求你来怜悯，将一个新的心放伫阮的内面，换走阮迄个亲像石头的心，无感觉的心，已经麻痹的心，过一遍会当活起来，将你的圣心，过一遍临在伫阮的中间。主啊，你讲忧伤痛悔的心，你无要看去。主，我知，但是伫你的面前，兄弟，求你拍开我的目睭，看见迄个破镜。小事阮勇气，就是徛起来听，也互阮智慧，知要安怎？毋是我靠才能说的，毋是我靠家己的才能说的。乃是我靠耶和华你的心，主我你的心甲阮同在，无离开阮，无离开阮的教会，求你体谅，我们每一个人，虽然伊的声，总是阮坚定，因为阮知，主你较赢这个世界，你也要互阮较赢伫这个世界，你要伫这个世界做王，你是万王的王，万主的主。国度上伫你，官兵上伫你，荣光上伫你，到伫万世代，安尼祈祷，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阿门。这个信息，上帝是我一切有限，也请你带领咱们。我
兄朱立奇依庭执事，拜六的正义高调有灵性的培育课程，朱立奇的牧师，拜六下6点有儿童的幼儿园哦。请你先开历史啊，咱来看今仔日的消息报告，甲转化大讨，自主掌权伫咱龙岗的地区。第二，教育着当年教会甲西罗邦教会兴邦甲宣教大讨奉献。第三，请为着身体欠安的兄弟来大讨敬请圣用吼，有李元兄，有维国，有曼丽，有玉元、碧香、品凤、桂花、锦航、德贤跟聪明。请你先开你的第5页，咱的会计报告吼。欢迎咱的新朋友吼，有一位有位少年人吼，是施慧文甲吴彩福吼，伊是台北新生命小组的教会带阿嬷，对无吼？是吴彩福的阿嬷吼，无黄客亲为来到咱的中间，你住鹿港是无？阿嬷住鹿港吼，嘿，两个小朋友是住台北吼，足热心吼，等爱吵阿嬷来礼拜吼，请起立，咱来欢迎好无？台北新生命小组教会吼，我感觉因牧师真够共吼，所以我已经伫遮派了一个新生命小组的少年人，转来甲鹿港来带恁的少年人转来吼。嘛顶面捌来做礼拜吼，了后个甲牧师会甲我握手吼，安尼我倒这派着少年人是教是咱的新生命小组，嘛是7月15、16、17吼，有一个青年模式论坛对吼，我会去啦，我会带到回青年。咱会伫遐3顿吼，牧师一直拢伫咧参加吼。好嘛将这个消息报出来，若是有人咧报名吼，会当来吼。7月15、16、17吼，都是5个人吼。就是青年模式论坛，其实就是新生命小组的牧师为着全台湾的青少年，讲要为着少年人找出路就对啦吼。伊讲教会是足无聊的所在吼，到底要安怎来做吼？好，以上安尼报告。咱来因农委会信息554首搭配线会主主书，请起立。甲恁种大家3个天地，对即时直到永世大无尽，阿门。